那时候还没成年，对，然后到现在17岁到18岁那时候，对，还没到18，对，17岁。首先是一定是幸运，对，因为我觉得幸运是最难得的。然后其次就是你自己也要努力，对，你如果不努力的时候，这份幸运可能下次就不属于你。我的微信屏蔽的所有加我的方式，就是那种群里加的、什么号的加的、电话加的，所以说想加我的话，只能跟我面对面扫码了。食宿、行程，尤其日本酒店那么贵，我出钱。甜食吧，我觉得奶油啊，然后这些高热量的布丁啊。我觉得因为每个女孩都会有最适合自己的颜色，然后我觉得所以说我没有觉得一定要模式化的一定是哪一个颜色。会吧。咬指甲。我自己就总三天不洗头。也没有。